没想到旺仔吃个猛兽鳄鱼尾，居然被阿灿呲牙警告。鳄鱼尾、牛上脑、红薯、大鸡腿、鲮鱼鱼子、北极贝、鸽子胗、三文鱼、蓝莓、猪小弟麻花、干冻、南瓜冻、膳食粉。哪里有你？让下让下，干啥呀？好，对，哎哎，不可以！